Hello M 粵語錄，大家好，我是吳空仁，我是羅珠平，我們是婆浪男女，婆浪男女。传说中被他爱上的女人就可以读像马赛海鲜汤的那个群主自己说自己手指很厉害，练过布袋戏的那个丹青吧。我是一个劈过腿说过谎的人啊，到后来学会了说真话。该起床喽，小吕老师。爱情故事里都需要纯爱的王子，对吧？两个人一起换床，那还是太吵过了。会让你回想到心痛的回忆吗？我是真心的。要不要撕开看？我的有没有比较湿？我就跟淡啲咯，就是一个之前做错事嘅男仔，失去了一个老婆啦，佢嘅仔都唔中意佢咯，因为佢呃人啊，佢之前做错嘢，所以佢放弃自己啦。其实，但其实，单亲爸他的内心里面非常渴望回到最真实、最初的那一个单纯的爱情。他相信，但其实他的生活让他自己过得有点，他说服自己不相信这一切。但其实，好巧不巧就遇到了小绿。小绿这种特殊的身份，导致他单亲爸有点怀疑自己，系咪谂法有点错么？有点错，但其实最终还是因为单纯的喜欢而去继续跟小绿相处，所以就变成互相伤害。那他想要得到的东西，我也想从他的痛苦当中获得到一点什么，所以两个人在错误当中彼此成就了彼此吧。其实不需要准备的，因为这个剧组真的很专业。因为为什么说专业呢？因为我拍这些东西，以前我可能我以前拍过很多，以前都没有一个角色是叫做亲密主导。现在拍这些戏 有这个角色之后，男仔和女仔的沟通是很方便的。因为有些东西不方便讲，不好意思讲，真的有些地方你 不希望他去 touch 他。如果你 touch 有些不舒服的时候，你要告诉他，谁知道告诉经理人，知跟导演说太慢了。那个东西是应该要有个很亲密的人在我们之间做一个调整。所以我哋两个拍呢啲戏嘅时候，即系之前都有排戏嘅，排戏嘅过程好似咁样。老师是个女生，那她会跟枕头演一次，枕头啊，可能佢系我，枕头就是她，她试一次给我们看动作，然后就会请小绿换小绿去跟祖平跟老师，老师还是我，小绿去演小绿，然后试过一次。然后再来就是可能是老师变成小绿，我变成我，他来跟我试一次，然后再来才是我们两个试一次，那好多次好多次的很多次很多次的排练，那是给导演看，让彼此都互相熟悉身体。但其实就像康仁哥讲，就是我们都会一边测试自己可以碰到的界限在哪里，然后因为老师在，所以不会有那种你要直接跟对手演员反应的尴尬，或者是可能不敢讲。所以老师在的话，你也可以，像我们也都可以各自跟老师定一个暗号，就是如果你觉得有不舒服的时候，你随时都可以跟老师提出，然后那个暗号是只有老师知道的，就对方也不会知道你去跟老师反应这样。然后随时都是可以有不舒服的话，你都可以提出来的，所以它不太会有发生。可能以前会有你突然，你怎么碰了一个我没有想到的地方，这样，那不太能够太随性，但不是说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这样，拍戏假的嘛，因为它都是干干净净的，你有咩有何考慮咩啫？佢都冇香港嘅。如果係佢食我嘅餃子，我係驚嘅，因為他說我吃餃子頭，我
说你的干干净净有什么好？那如果是叫你奶吃我脚趾头才要紧张吗？那我要先去医疗去做一下治疗。会害羞啦，但就是那个比较是对自己身体的，就是就像刚刚康仁哥一样，他讲的，就是你可能对自己的部位觉得有一些觉得不自在，但是倒是没有，就是说哦很害怕要跟对方演戏，比较说哦我自己有没有把自己状态准备好，然后来演出那场戏。好彩好彩，导演冇咁样死啊！你敢唔敢？如果佢咁死，我可能我会惊噶。反而你會驚，我的腳趾被人吃，哇！冇，唔好意思，我怕醜，我可能怕醜多啲。嗯。你相信導演要拍的是一部，不是為了要裸露而裸露的戲，而是那部片的過程當中，從裸露的角度看到了每個人。他的人的性格，还有他在这个世界观里面的宰夫宰臣，每一个人都爱讲宰夫宰臣，我冇听过。好富，哎呀，就是很像每个人在大海里面，很像有人要抓住一个浮木，很多都快要淹死了，所以他们四个都在不断的挣扎，用自己的方式。其实我觉得导演写呢个剧本系真系。比四個角色都有很多自己本身的問題，是啊，所以現在的社會都不是很健康的，都不是你認識一個人都開始慢慢認識他啊，我們可不可以一起拍拖啊，拍拖之後認識本身的爸爸媽媽，之後就結婚然后再生 baby， 都其实现在很难有这样子这么正常的恋爱，甚至是这么顺利。每个人都在生活的错误当中学习的找到自己想要的东西，所以我自己觉得在四个角色当中都在重复在做这件事情。不会的，我觉得是合理的，因为他的角色就是一个转了的一个人，因为他真的很想知道什么是最高的标准，得到这个去这个世界蓝天门，真的很他真的以为去过之后真的会变成一个女仔的，但是我是不一样的，我是真的喜欢他，但是我喜欢他我都知道他是变了的，因为我知道他变了，我还喜欢这个人，所以这个心态有点变态。我演的时候是跟导演说，其实 不可以说出来，但是一开始就知道，因为他都说他是高手来的嘛，真是高手，为什么不知道他是变了的呢？ 我知道现在做得很好，我听人说，我没看过，听人说真的做得很好，但是 都会知道什么是自然出来的，你知道啦，但是所以那个设定是希望让观众我们没有演得很清楚，可是我们希望让观众去做出很多不一样的想象，因为在台湾也有很多观众看完也是 会跟你什么回馈，会说你说最后呢？对，其实还蛮多人会没有看出来的，没看出来，但也可能把它看成是一个腐女，但我也觉得，我觉得这个也算是蛮有趣的，就是会不会其实有，因为有可能因为上映了一阵子，所以大家好像知道这个角色是跨性别的，所以反而会去找他觉得他是跨性别的线索，可是有可能如果你没有特别讲，她就是一个一般的女生。有的时候其实会这样，就是如果你在路上看到一个女生，然后有人说哦，对，她是跨性别的人，你才会说哦，对啊，因为她的可能她的姿态啊，或者是讲话的状态什么的。但有可能没有人讲，你也不会发现。所以在可能一开始刚上映的时候，没有直接讲出来的时候，其实很多人会以为就是可能她是个腐女啊，
或者是他只是被霸凌，就是被职场霸凌，觉得他是一个不够女生的女生。好多人以为我是两边都可以的，是啊，那很多人以为单亲爸是双双的，是吗？对，是啊，有人看可能是的真的是小绿，对啊，小绿那一场也的确在试炼，可是我觉得人就是真的很复杂，就是他想要试炼他，可是其实他也感觉到单亲爸哇还真的真心陪他玩的时候，他也会觉得哇说不定他前面讲的那些我不在意真的是不在意，只是他的表达方式戳到我了，就是那是一个很复杂的，就是你会觉得小绿也会觉得我自己为什么要弄成这样子，因为小绿也知道他可能做了这件事情单亲爸就不会再见他了，他的预设是这样的，就是这一切就会结束，但是单亲爸还是陪他一起走完，然后还留下了之后可能会再见面的一个伏笔。这个就是导演的有才华的地方，而且他要试探的不只是这个男的到底对他是什么样的感情，而且他 还要从这个试探当中去得到他想得到的东西，所以其实一体两面就变得很复杂。嗯，那如果我反对了，这一切就会结束了。嗯，所以单亲爸会说很多话，是告诉他，我们其实不需要这样的，其实不需要这样一直 battle 一直系啊，就很好似打交咁咁样啦。系啊，点解爱需要打交咧？点解爱需要俾？点解爱需要？俾你中意嘅人痛咧，系咯。但系我一般人都系咁，女仔都系咁，男仔都系咁噶，系咪？如果你系我女朋友，你问我中唔中意你，但系你要证明俾我睇啊。所以好多女仔好中意搞男仔啊，你去买呢个俾我食，我想食呢、這个，你个食呢、這個。但系调翻转，你点解睇过呢个女仔？对一个男仔做呢啲嘢，呢啲系最尾呢啲嘢，系真系导演嘅错。应该可能系一般都系男仔对女仔，你侵犯女生嘛？那你不会想到这是小绿来侵犯的。请订阅我哋嘅 YouTube 频道，记得揿埋个钟仔啊！